好，那我们今天要开始了。好，这几道问题都是我们非常想知道的。好，三二一 ，start！ 啊，第一题，哲信哥录过最难一本书，十九八七，《耗子的流浪日记》。哈哈哈哈哈！最喜欢自己写过哪一本书？最喜欢写过哪一本书哦？因为寻找所以看见。没有，没有，好，你确定？好，你有没有在网络上搜索过自己的书？有。那看到结果？看到看书卖的好不好？这很实际，好不好？说一本书给予你的人生会是哪一本？因为寻找，所以看见。复仇者联盟中电影里面最想当哪个角色？当然是史塔克啊。对啊，有钱不是很好吧？那你有没有擅长什么事情是没有人知道的？擅长什么事没有人知道的？专长或才华，过人过才华。很多哎、欸，快一快问快答就这样子啊，对，快问快答。很多人不知道我会打拳啊，对，那也是其中之一啊，对啊。但是但你有现场的人知道啊，我没有在媒体上讲过啊，我没有讲过啊。不用，不需要。你付多少钱啊？你有想要哪种超能力吗？超能力哦，飞行。难道是隐形吗？隐形你们就会问其他的东西啊？那当然是飞行啊，多安全。那你心情不好的时候会做什么？写字，就一直写，可能抄诗啊，或抄书啊，或者是写东西，写字。你有什么东西想要做？这个愿望。没有，我没有想过愿望这件事情呢。我现在真的没有愿望了。然后就是说，啊，那神灯他已经飞走了。对啊，我真的没有想过，我没有什么愿望，真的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希望人生可以回到十岁重新再来一次。第一次感受到害怕。第一次很害怕，妈妈拿起棍子来。只能带一本书到无人岛，带哪一本？只能带一本书哦，我会带《金刚经》呢，真的啊。啊，金刚经很好啊，它是故事书啊，一群人来问老师来刁难他这样子啊，老师说没关系，我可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。这就太那个了，那就完全让人家觉得说这个就是自录了。最喜欢的一首歌是？最喜欢的一首，我最喜欢的是贝多芬的五号交响曲。你一天花多久时间看？很多，多到大家难以想象，这样其实没有事的话。我都会看一下吧，但是如果想想，应该六个小时以上。看过最多次的一部电影？看过最多次的一部电影哦，《刺激1995》。想推荐哪部动画或漫画？动画，动画的话，其实《鬼灭》不错啊。今天连那个，之前连基建志老师都讲《鬼灭》，而且离大家近嘛，对不对？可以来，大家来聊一下。那如果现在变成女生，你第一件想做什么？我要去买全套的。很贵的洋装跟高跟鞋，我平常不会做这件事情啊，我也想试试看当女性的痛苦。觉得自己做过最浪漫的事？做过最浪漫的事哦，就是有一天回到家，直接提就是拿着那个包包就离开台湾，一去就快两年这样子，一离开就是航海，然后就离开家了。像如果你今天跟老婆吵架，然后要跟老婆和好的话，你会送她哪一本？他不会收接受书的，如果有更实际的东西，他会更喜欢。最好是能够，那是给我自己看的，我要自己消除自己的我执。最近让你感到开心的事情？最近让我感到开心的事情哦，就是我感觉到我的书快要写完了。接下来是那个粉丝福利放送。啊？这时候要一直进来这样子哈 ，I still， 好 ，Japan， 然后爱你哦，撒浪耶，好了就可以了。谢谢。好，最后一题，就是想跟心爱的书的粉丝说什么？
真抱歉哦，让你们就是花那么多时间看我一个人。我也希望呢，有更多的朋友能够一起加入我们，无论是你来到现场，或者是我们自己的 YouTube 频道。如果你对书有自己的见解，说谢尔金讲的不够好，你就一起来，我们一起来讨论。我相信呢，会有更多的人会注意到我们在谈论的书本，好不好？4月10号，请你按小铃铛。哦，然后开启小铃铛了，然后按订阅，然后记得收看《青春爱读书》，我们的这个 YouTube 频道上线哦。那么我们呢会连续举办很多天的活动，21天，对不对？所以每天我们会送100万名车，没有哦，没有，没有，我们没有找到赞助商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没有哈、哦，所以呢我们会会有很多小礼物、小惊喜跟大家分享，谢谢大家哦。嗯。谢谢，谢谢，好，谢谢收工，好。